生之年永远没有遗憾，有生之年眼里笑容灿烂，愿你三冬暖，愿你春不换，愿你勇敢，愿你平安，愿你没有苦难。愿你因为爱情遇到最想要的人，富甲一方不再被现实所困，愿你前程似锦。愿你千杯不醉，总会有良人相伴，独具慧眼看透这变幻人间，愿你历尽时间。大家好，有生之年愿你没有遗憾，没有遗憾，有生之年愿你笑容灿烂，灿烂，愿你三冬暖，愿你春不寒，愿你勇敢，愿你平安，愿你没有苦难，活得简单。愿你因为爱情遇到最想要的人，富甲一方不再被现实所困，愿你前程似锦，不凡此生。愿你千杯不醉，总会有良人相伴，独具慧眼看透这变幻人间，愿你历尽时间仍是少年。愿你累了倦了，有人会为你分担，每个夜晚都会有美梦作伴，愿你长路漫漫得偿所愿。时间刀剑这世界烦恼从此都与你无关，感受的事全部都得你心宽，愿你情一半愿你们情一半爱。谢谢。没有想到吧？没想到吧？今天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版本？对，然后因为就是之前每次我看有生之年的评论的时候，然后有很多的就是歌迷朋友都会讲，就特别想重现或者在现场看一下听一下就是亮哥跟我一起的一个版本，所以今天我觉得刚好我们又在成都，然后又在亮哥的家乡，谢谢，我们俩演出还连着，你看就不我们就联动一下，让大家听一听这版有生之年，喜欢吗？谢谢大家，谢谢。哎，这个也是我跟远远然后特别送给我们台这个巅峰音乐节成都的礼物，没错，谢谢你们。对，哎，据说这个时候不是应该上这个主持人啊？来来来，哎，对对对，因为我们要换上一个话筒。哇，你好温柔，你的话筒就来，我看一看。哇，好漂亮！哇呀，哇谢谢。好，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王铮亮和张元，好不好？好。嗨嗨，刚才的合作舞台棒不棒？哎 ，Hello。
我们先请王铮亮跟张远再次跟我们台海巅峰音乐节的朋友们正式的打个招呼吧。哎哎，过来，哎，好，大家好，台海巅峰音乐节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王铮亮。Hello， 大家好，我是歌手张远，大家好。欢迎亮哥，欢迎远哥。所以这次张远是来亮哥的家乡和王铮亮合唱了。哎，你看看，没有想到吧？跟亮哥就要两个一起合唱。唱这首歌必须要两个人唱，对不对？没错，不一样，就得两个人唱。我们先问一下小亮哥，在家乡跟音乐节的粉丝朋友们见面，心情如何？哎，特别开心，因为是每次回到家，不仅能够现场能够见证到家乡朋友父老乡亲的热爱，同时也能够回到家看看亲人们。所以呢，一举两得，真的特别好。而且呢，你知道吗？还有兄弟们都来到了成都，我就说做东肯定要请你们吃个饭，吃个好吃的，是不是？对呀、啊。昨天生哥还有意思呢，就是亮哥说，哎呀，那个咱们三个在一块，晚上要不要搞点宵夜啊？我来安排安排。哎，生哥说，哦哟，我还不知道你是这里的人哦。没有，解释一下，生哥知道我是成都人。但是因为他一看你那个打开地图，他说这里是郫都区，对，他就说我是成都的郫都区的吗？我说哎呀，成都很大的，对不对？好大的成都，对，跟海南一样，跟海南一样大。所以远哥，你来到亮哥的家乡来帮助他这个合唱这首歌，你感受如何呢？什么叫帮助？真的是合作舞台。这首歌是亮哥帮我才对，哎、对、啊，因为这首歌本身好歌，自己的时候，然后当然也有自己感动的一个版本，但是就是我跟亮哥合作那个版本是大家心里就是特别一直想看的一个版本，所以说这首亮哥等于是把《有生之年》这首歌又加持了一下，又把它升华了一下，对，尤其加上了在《有生之年》加上了。时间都去哪儿了，你就会觉得哇，这个搭配简直就是天作之合，完美的搭配，是不是？是的，应该你也不是第一次来成都了吧？那还用说？对成都的印象怎么样？那还用说？那我怎么说呢，就是因为年初的时候，然后也就是也偷偷的过来，然后私人行程偷偷来看亮哥。其实我跟他天天见，我干嘛偷偷来看他，真的是。然后是因为偷偷来呢，来到就是我们的 Hello Dance， 就是我们马小龙马师的地盘。哎 ，Hello Dance， 偷偷的在这边练了一个星期的月光闪啊，对。然后呢，争取哎，对，亮哥是唯一一个我们六个人里面会跳的，我跟你说，唯一能好不容易能闪一下的人之一，对，能不能现场给我们闪一下？亮哥自从披荆斩棘以后，现在武艺可进阶的特别的厉害，我跟你说。来一个好不好，闪一个，我在学你。哦嗨，小小的来一下不？哎啊，要来吗？你还会吗？来会吗？我好像记得住一点。这样大家会唱这首歌吗？好，那就是我们起头第一句，然后我跟亮哥一块来跳一下。好好哦 5 6 7 看木来，让古怪住在你阿奶，灵魂我关不住，他跟着你漫步，我现在满腹经纶，可我吐不出个痰吐，越覆盖无奈的独白，也为虚度的，让月色来掩盖躁动的痛快。哇，跳的好不好？哎、赶紧要再多练一下，不然不会。这还是两年前的王铮亮吗？哈哈哈哈哈。现在是亮，叫俏亮亮。哎，这个真不是我说的，在就业里面唯一敢脱、唯二敢脱的两个人，一个是王月星，一个就是王铮亮。哎，哦，今天变为三，不行，成都今天真的有点热。要不？等我来开三巡的时候好不好、哦、哎呀，这个关子卖的真的是，这是一种画饼的形式吗？那是饼画的特别的大。但这次的饼呢应该是熟的。我觉得如果川渝地区一定要开一场演唱会的话，所以这个饼我们先吃下了。对对对对，好，那到时候远远在我们成都开演唱会的时候，大家一定来支持好不好，家乡的朋友，好不好？我们要继续支持我们的王铮亮跟张远好不好。哎，
话说我们今天是泰嗨巅峰音乐节嘛，这也进一步加深了我们跟泰国之间的这个文化交流。想问一下二位之前有去泰国旅游过吗？啊，当然，萨瓦迪卡，萨瓦迪卡，对，萨瓦迪卡。喜欢泰国吗？喜欢，对。然后而且因为我印象特别深刻，是我第一次就是曾经就是我代表至上励合和艾米有一次歌曲的合作，然后就是在泰国有一次宣传，然后没有想到我去了之后，哎，我们在泰国有歌迷哦，那必须有啊。对，然后来了有十几个就是当时的粉丝接机，然后甚至在当时会活动现场的时候大家都很喜欢我们，对，所以我当时就特别的感动。所以他们其实是我们童年的回忆，对不对？今天童年的回忆可多了，虽然是同龄人，但也是童年的回忆啊。是的，我等一下还要 Q 一个人，他今天也在现场。怎么说？等到我唱到那首歌的时候，我再 Q 他。先小小的卖个关子，好不好？对对对对对。好，那亮哥呢？你去过泰国吗？当然有去过，跟我们分享一下。有时间的话，可以在那边去旅游啊。那边是我们中国很多的朋友都会过去旅游选择的一个非常好的旅游的圣地，而且那边人非常热情。没错。关键是那边还有非常不错的唱的歌的一些艺人朋友们，对不对？也是来到中国，比如说有个人叫高清晨小九的，还加入到了，成了我的队友。对。哎，你看，所以你看这个友谊不是更深了吗？是的，对对，还有泰国的好朋友，是不是？对，还有好朋友，对。所以有机会的话，以后在休息的时候多去泰国玩一玩，旅旅游，吃吃好吃的。是的，我觉得甚至是第一选择，是的，就是直接对吧？直接护照就可以，就是我们邻近的好朋友嘛。对对对。好的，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最棒的王铮亮还有张远。好，等我一下，我一会儿就回来。一会儿就回来。好，稍事休息一下。好的。来，一会儿见，一会儿见。哎呀，仗剑行江湖，一剑沐春风，听着风铃晚，行不舟去江南。昨日随手点灯照四方，淡泊不了喧嚣，今朝桂花连片浑十年，飘摇如花草。一字一句记下了武林规矩，又闯出个名堂是那么容易，咬咬牙努力活下去，一定要天下无敌，交给你们。不如黄鹂鸣翠柳，现场有联络人吗？昨日随手点灯照四方，淡泊不了喧嚣，今朝桂花连天混十年，飘摇如花草。一字一句记下了武林规矩，因为闯出个名堂是那么容易，咬咬牙努力活下去，一日定要天下无敌。不如黄鹂鸣翠柳，春江花月夜一宵，竹林深处断剑煮酒。举杯消愁愁，
不要问我在哪里，我每天活在烟雾里，看看外面的风景，乌烟瘴气寻思你，世上最遥远的距离就是我无法看见你，无法呼吸新鲜空气，不知会怎样的死去啊。我们活在了沙漠里，一望无际的旷野里，你离我稍微远一点，我便无法再看清你，不要问我从哪里来，我的故乡在前方，如果你想要走过去，那请你准备好面具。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今天的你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口气能活下去，但现在你已不是你，每天都咳嗽打喷嚏，卑微都活在宇宙里，我的名字叫吸尘器，吸尽那肮脏的空气，别让万物都在哭泣，别让我们因此死去，慢了慢慢了慢，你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买了买，亲爱的你买了买买了买。好听吗？好吧，我接下来真是打一个招呼。大家好，我是歌手张元。大家好。哎呀，成都的朋友们就是热情和亲切啊。当然，今天更亲切的还有一个人，对，跟接下来要唱的这首歌也有关系。对，大家知道，大家的童年里都应该有《至上励合》吧？大家都知道，我们至上励合有80%-90%的歌都是一个人写的吧？他这就是我们成都人马雪阳。马雪阳和他的未婚妻，不是，和他已经结婚的妻子谭咏文也在现场，在哪里呢？哎。我不知道啊，他说这个地方还有坐的地方，我说音乐节哪有坐的地方，他说就是有啊，看来就是他也是，这应该是个 VIP 对不对啊？我不知道他坐在哪儿，刚才我们在后台打了招呼了。哎呀，这个皮肤状态呀，哎呀那个幸福劲儿啊，哎呀油然，哎呀，总之现在就感觉过得非常的滋润啊，
非常的佛系，而且在成都这样的地方，哎，好，他挥舞起了，他挥舞起手中的手机，他跳起来了，他跳起来了，他的弹跳还是那么的好，还是那么的瘦，还是那么的年轻，还是那么的幸福，哎，好，总之，雪阳呢，最近呢也是在就是准备自己的婚礼啊，然后，总感觉我又来活了啊。当然这首歌我不会现在就唱，稍等一下好不好，我们呢现在呢我们先把我们的回忆拉回到11、12、13、14、15、16、16年前好不好，在那个时候你们应该出生了吧，嗯，相信你们的童年都有这首歌，然后今天我觉得它的词曲作者马雪阳也在现场，也是非常的有意义，我甚至都想唱成你就是我心中的马雪阳，好，对，不好意思。好，那这首歌我觉得今天啊，作为至上励合的队长，作为至上励合的词曲专家啊，然后今天在现场在成都，然后这么特别这么好的地方，然后跟大家把这首歌还给你们的童年，棉花糖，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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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回忆着初次相遇，坐在你身旁，是谁曾经说太幸福会缺氧啊，都会唱，爱情已种在心里自由的生长，童话里的浪漫需要用心去培养，想带你们一起流浪，沐浴阳光，去完成温暖的想象、yeah、喜欢你们任性时候可爱模样，好像是石头下的阳光，一起唱咯，你就是彼此牵起的双手，谁都不要放，去眺望在远方，细数快乐和希望，张开翅膀我们自由飞翔，你就是时候我们难免会彷徨，爱总会修在某个地方建造起围墙，谁需要更坚强，我最让你绝望，有时候等待慢慢代替了感伤，需要去付出多一些互相体谅，想一起去等待着那道曙光，将风雨之中拿着烛光慢慢点亮，未来的时光用我的肩膀，哒哒哒，想带你们一起流浪，沐浴阳光，去完成温暖的想象，嘟嘟嘟嘟嘟，喜欢你们任性时候可爱的模样，好像是石头下的阳光，你就是彼此牵起的双手，谁都不要放，去眺望在远方，细数快乐和希望，展开翅膀我们自由飞翔，你就是有你们世界都变了，就算天快亮，能不能就这样自由在我们心间悄悄奔放，最后一次，你就是彼此牵起的双手，谁都不要放，去眺望在远方，细数快乐和希望，展开翅膀我们自由飞翔，
现在的我还唱着棉花糖，你们还会唱青春十六年的时光好像没变样，能不能就这样一起陪伴和成长，谢谢其中你们给我翅膀，幸运的棉花糖。看到吗？大家都还会唱哦，谢谢你们。我真的压力大。哎，还有这首歌呢，这个和声就是马雪阳的。你不够人能了解，随时的自我缓解。角色压力大，行动压力大，人压力大，就是压力大，不是吗？这边的朋友，你们压力大不大呢？好大呀！那这边的朋友，你们压力大不大呢？全场朋友压力大不大呢？那就一起唱压力大，好不好 ？Everybody say！ 我真的压力大呀！就快受不了了。谁筛子牌，按个赞，刷个存在。谁天生宅爱情，谁又加班十二点了泡面晚餐，谁抢了麦，这一次有谁买单。哎，你开的车比我大不了晒晒太阳，你更孤单谈恋爱做女子汉，也懒得管他爱不爱的烦不烦。年轻拼的是心态，马雪阳嗨不嗨？哇，他已经嗨起来，他已经完全忘记他已经是个中年人了啊。好，这个对，我跟雪阳都不小了，对，然后他只比我小一岁啊。闭嘴，不要说。好，但是我看有人拿了我童年时候的照片在这儿，哎呀，还是个向日葵，哎呀，好可爱，谢谢大家啊，这么用心。今天哎，看到了看到了，你好你好，今天大家然后排队然后辛苦了哈，然后每次看到大家就是都这么早的来，就是来排队然后来为我们加油，真的特别的感谢，感谢是真心的，然后也很心疼，但是我们只能用自己的最卖力的演出回馈大家，好不好？然后呢，雪阳马上就要结婚了啊，我们可不可以祝他一个新婚快乐呢？那我们在这里就祝马雪阳、谭咏文新婚，听到了吗？哎呀，太好了，得到这么多人祝福，一定会很幸福的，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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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为什么要把接下来这首歌放在接下来这首歌？好，等我喝一口水，咱们这个情绪由甜蜜开心啊，释放压力到特别的 emo， 好不好？在场不是每一个人听到婚礼两个字就特别的开心吧？好，相信有很多人的故事都在这首歌里面啊。好，接下来呢，这首歌在这里非常
开心，呵呵，也非常隆重的送给成都在场的每一位特邀嘉宾。傻傻清醒，原来早已有人为你定做了嫁衣，感谢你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那这些天一步一步走进他精心布置的场地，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而我只是嘉宾。我放下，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好久不见的你有点疏离，握手寒暄如此客气，何必要在他的面前刻意隐瞒我的世界有过你。看起来都会唱哈，那等一下就把情绪释放好不好，唱最大声的嘉宾。不知不觉钟声响起，你守候在原地等待着他靠近，温柔的他单膝跪地，钻戒缓缓戴进你的无名指里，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我却在傻傻清醒，原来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感谢你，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今天你装扮得格外美丽，这美也曾拥在怀里，可惜这是你和他的婚礼，而我只是嘉宾。我放下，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说好的永远变成了曾经，我试着衷心祝福你，请原谅我不体面没出息，选择失陪一下先离席。我又不是偶像剧，怎么我演得那么入戏，这不堪入目的剧情，感谢你特别邀请，观赏你要的爱情，嘉宾也许是另一种宿命，离开你的自己事到如今还有什么资格关心，毕竟终成眷属的人是你，而我只是嘉宾，我流尽所有回忆来庆祝你的婚礼，却始终没有勇气给我最后清醒。
至少我还能够成为那个见证你们爱情的嘉宾。遇见你的他真的好幸运，但愿他会比我更爱你吧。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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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好听吗？嘿嘿，是吧，就是听 live 还是感觉不太一样，是不是？你要不听 live 怎么知道亮哥蹦得那么欢呢，是不是？所以我希望今年啊，就是大家也会继续的，就虎子也刚巡完，对不对？然后我一直在鼓励他，我说你要加场啊，我这你才开几场，我说这开四五场，对不对？我说你不行，你得加场，你得开大一点的体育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来成都的话，不过在机场的时候大家已经有人给我推荐场馆了啊。哎，怎么都说是这个呀？好，我努力一下好不好？希望今年咱们成都三巡见好不好？这次有非常多非常多不一样的设计啊，和舞美啊，和概念，和唱跳等等等等，对，还有很特别的嘉宾，对。所以这一次的三巡我也是特别的重视，然后也特别的期待，对，因为可能中间也会抽一段时间来成都排练啊。这个反正呢，就是这个事情反正是很重要，对，所以请大家期待就好了。那接下来呢，这首歌其实也来自一位好朋友的，就是怎么说呢，不能说力荐吧，就算他一直在推荐这首歌在给我，然后直到我决定唱这首歌为止，因为他觉得这首歌对于我来说就是非常的合适。哎，为什么合适呢？他就说只有你唱才能唱出跑了800个女朋友的感觉，对。然后这个人叫做徐良啊，头非常的大啊，比马雪阳的还大，哇天哪！当然马雪阳也不是头大，对，马雪阳就是主要属于智商比较啊大条啊，我在说什么？然后那个这首歌呢也是徐良，然后给我制作的，然后这首歌呢刚好，为什么他就想让我唱呢？因为他刚好有点像就是嘉宾之后的一首延续，对，所以这首歌。因为嘉宾是遗憾，那这首歌可能就是释怀。请听这首歌，叫做《可以不是你》。要不是一首老歌把那段过往再提起，我想我早已忘了关于你的刻骨铭心。夜里数过的星星，为你哭红的眼睛，大概都成了年轻过的证据。后来每年的生日许的愿不再关于你，时间它不声不响终于把我还给自己。你曾给过我的梦会有人把它叫醒，或许睁开眼睛还有再爱一次的勇气。后来它让我明白，原来我也值得被珍惜，那最后的人真的可以不是你。不敢提起的从前，如今都能笑着再说起，就让故事里的人留在故事里。后来他保护着我，让我勇敢说出我愿意，从此生命年轻的伤都已想不起，只记得多年前的我。
去都会过去，好听吗？是不是有些人已经会了？这首歌数据还挺好。那一年回到人海，再没听过你的消息。岁月它不声不响抹去爱过你的痕迹，那些拥有和失去，长大成人的记忆，也许学会忘记，命运才肯让幸福降临。后来他让我明白，原来我也值得被珍惜。那最后不敢提起的从前，如今都能笑着再说起，想让故事里的人留在故事里。后来他保护着我，让我勇敢说出我愿意，从此生命里有了彼此的唯一。也许在未来某天，年轻的伤都已想不起，只记得多年前的我对自己说过那句都会过去。该经历的都不会缺席，不敢提起的从前，如今好像云淡又风轻，就让故事里的人留在故事里。后来我保护着我，让我勇敢说出我愿意，那首歌可以不是，可惜不是你。也相信未来某天，年轻的伤都已想不起，只记得多年前的我对自己说过那句不会过去。此刻面对过去的我，对自己说了那句都已哦，我也爱你，还是个男粉，你看看，我是不是唱进你心里去了？是不是也有你心里的那个嘉宾和可以不是你？哎呀，是我倒不必要啊，是你心里想的那个人就行啊。然后，哎，是不是觉得这首歌还挺好听的啊？是不是真的感觉某些赛道是真的很适合我的？好了啊，这两首歌甚至有一些改编的部分都会在三巡出现啊，然后希望三巡能让大家听到很不一样的版本啊。然后啊，没想到不知不觉就到了最后一首歌了，哎呀，是不是也非常的不舍啊？没事，我们三巡一定会好好相聚的，好不好？一般来说呢，最后一首歌我会唱《追风的飞鸟》，那今天我想换一首，因为我也不知道你们是想听哪首啊，但这样子好不好？我这首歌呢，其实也是在今年就是新歌分享会的时候，然后我自己特别喜欢的治愈的一首歌，对，哎，然后这首歌呢，当时呢，我为什么喜欢？因为我觉得当自己在很没有力量的时候，都想哪怕借着力量，都想给大家温暖，给大家力量。所以如果大家接受到了这份温暖和力量，并且还能够发散出去给予别人更多的爱，那我想这就是最好的有借有还了。这首歌叫做《我想借》。
心还穿过风和浪，也许我不能去多远的远方，这场冒险是必经的成长。我在风里找寻掉落的希望，穿过了山海在天空中流浪，放下腹中依旧心底的行囊，送一抹光芒给你，别彷徨。借沙漠充满玫瑰给孤独的人疗伤，借星光照亮黑夜给害怕的人力量，借飞鸟带去愿望给失落的人希望，把你放在心最柔软的地方，借春天种出绿色融化冬天的冰霜，借微风带走伤痛擦干枯花的脸庞，借时光像的船桨找回年少的轻狂，借童年的纸飞机为梦想。我在风里找寻掉落的希望，穿过了山海在天空中流浪，放下腹中依旧心底的行囊，送一抹光芒给你，彷徨。借沙漠充满玫瑰给孤独的人疗伤，借星光照亮黑夜给害怕的人力量，借飞鸟带去愿望给失落的人希望，把你放在心最柔软的地方，借春天种出绿色融化冬天的冰霜，借微风带走伤痛擦干枯花的脸庞，借时光像的船桨找回年少的轻狂，借童年的纸飞机找回梦想。有没有感受到力量？那我就开心了。我们可以合张影吗？哎呀，哇塞，好漂亮的羽毛落在了前排人的头上，好可爱啊！你们真的是，来吧，有请我们的乐手老师们。那我们今天就喊个特别的好不好？今天就是日子这么好，真的是，我们就喊一个。来，等一下，来，我们先过来，来。来来来来来，哎呀，坤儿热死了，你看看。好，哎，就我们几个哈，哎，还有海龙来。我们今天这么好的日子，大家这么开心，我们就喊一个马雪阳新婚快乐，好不好？马雪阳，新婚快乐。等一下，我要带上新娘啊，马雪阳谭咏文，新婚快乐。马雪阳谭咏文。谢谢大家，大家晚安。让我们有请陈楚生。